当我们追逐烈日下的繁华，他们却在极光中尽享黑夜。我们拥挤在摩天大楼之间，他们推门便是峡湾与雪山。我们为财富奔波，他们却说真正的富裕是时间，属于自己。今天让我们一起走进挪威，这个人均 GDP 常年位居全球前5的北欧国家，为何活得如此清醒而从容呢？这个被北大西洋和冰川雕刻的国度，它像欧洲大陆边缘一道凛冽的裂痕，南北绵延2500公里，最窄处仅有6公里，却拥有15万个岛屿，近1200个峡湾。如果说有些国家是文明的产物，那么挪威更像是自然亲手写下的一首长诗。挪威最震撼的是它被冰川切割出的灵魂——峡湾。松恩峡湾深入内陆204公里，是全球最长最深的峡湾。当游船缓缓驶入世界之舌纳柔伊峡湾的最窄处，两侧千米绝壁如巨门敞开，山巅的积雪在阳光下闪耀，瀑布从悬崖顶端笔直坠入深蓝海水。这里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入世界遗产名录，不仅因为其壮美，更因其完整保存了冰河时期的地质奇迹。而盖朗厄尔峡湾的7姐妹瀑布更是大自然的诗意之作。春夏时节，7条白链并流而下，水量充沛时宛如7位少女并肩起舞。当地传说这是7位美丽的姐妹在拒绝求婚者后化身的瀑布，永远守护着这片净土。但挪威人从不试图征服自然，而是学习与它共舞。在午夜太阳时节，北极圈内的罗弗敦群岛24小时沐浴在金色的光芒中。这里的渔民依旧保持着古老的传统，在凌晨2点时出海捕鱼，红色的渔人木糊倒映在波光粼粼的海面上，构成了一幅超现实主义的画卷。而在冬季，特罗姆色的极光如绿色绸缎在天际舞动。当地的萨米人1000年来将极光视为湖火，相信这是神灵与人类对话的方式。你可能想不到，这个纯净如画的国度竟是西欧最大的石油生产国。但挪威人展现出了令人惊叹的远见和克制，他们没有挥霍这份自然的馈赠，而是建立了全球最大的主权财富基金，规模高达1.4万亿美元，相当于每个国民都是百万富翁。更难得的是，他们通过立法严格规定，每年最多只能动用基金收益的3%，为子孙后代留下了永恒的底气。这种理智的富裕观体现在挪威人生活的方方面面。在首都奥斯陆，你看不到密集的摩天大楼群，取而代之的是造型独特的歌剧院。白色的大理石斜坡缓缓地深入海湾，市民可以随意地躺在屋顶上晒太阳，或在冬季将其当作滑雪坡道。这座建筑仿佛在向世界宣告，文化才是城市的顶点。而在世界遗产城市贝尔根，色彩斑斓的木屋群依然居住着普通的家庭。历史在这里从未被资本驱逐，而是与当代生活和谐共存。挪威人口仅有550万，相当于中国的一座2线城市，却拥有全球最密集的电动汽车充电网络。这个国家的人们既懂得享受孤独，徒步、滑雪、独居小岛是他们的日常，又深谙共同体的价值。尽管所得税高达40%，却很少有人抱怨，因为他们知道，从摇篮到坟墓，教育、医疗、养老都将得到最好的保障。然而，这种平衡也有其代价。漫长的极夜让抑郁症的发病率居高不下，政府不得不专门的开设极夜心理热线。三文鱼养殖业虽然带来了可观的经济收益，
却也对原始峡湾的生态系统造成了威胁。更令人深思的是，越来越多的年轻人开始追问：当整个世界都在加速前进时，我们的慢生活是否正在让我们落后呢？或许挪威的答案早已写在了他们的生活方式中。在这里，商店通常在下午4点就结束营业了，节假日更是全程放空。挪威人坚信，成功的定义不是职位的高低，而是有时间陪孩子在雪地里堆雪人，是与挚友在峡湾边点燃篝火，是能够在工作日午后去森林里漫步。这种慢哲学不是懒惰，而是一种清醒的选择。在挪威的乡村，人们依然践行着传统，邻里自发地组织互助劳动。这种源自维京时代的精神，在现代社会演变成了社区共进的文化。每逢周末，你会看到居民们一起修缮公共设施，清理森林步道，在劳动中增进情谊。这种根源于血脉的互助精神，让挪威在个人主义盛行的现代社会中，依然保持着温暖的共同体意识。所以当我们羡慕挪威人的富足时，不如说我们真正渴望的是他们把生活还给自己的勇气。在全球化催促所有人奔跑时，挪威选择做那个慢下来思考的旁观者，这何尝不是一种深刻的叛逆呢？在这个被峡湾雕刻的国度里，富有不是账户上的数字，而是清晨推开窗时扑面的清新空气，是午后在森林里采摘蓝莓的闲适，是深夜与极光对话的静谧。挪威教会我们，真正的富裕是在喧嚣世界里依然能够听见自己心跳的声音。所以你去过挪威吗？最喜欢这个国家的哪个方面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我是主持人小武，关注我，跟我一起胸怀祖国，看世界。